When the night has come and the land is dark and the moon is the only light we see。 大家好，我是姚池。刚刚我唱的这首歌名叫 Stand By Me。 每当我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脑海中就会浮现一个我们站在一起并且互相依靠的画面。今年是特殊的一年，我们所在的这个美丽、坚强又脆弱的星球遭遇了不少磨难，不管是各种自然灾害，还是蔓延全球的新冠疫情，都牵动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。地球是我们共同的家园，作为这颗星球上的居民，我们没有办法在遇到灾难时将自己置身事外，所以让我们一起呵护这个星球，这是我们的责任与义务。2020世界地球日，让我们一起为地球祈祷，为自然发声。